又感冒了，中午想吃点热乎的。要吃这个生鸡，そうやって一人で。サムゲタンお願いします。给我们拿了他家的一个海苔，然后这个是咱们的小菜，这是那个参鸡汤又蘸着盐，其实每次我都不蘸。在这里有一个大鸡腿，鸡翅膀那一块的肉，大枣，一揪揪的米饭。其实我还可以再让它加米饭，不过我觉得我好像应该吃不进去。我感觉它这应该是早上这个鸡肉里头特别入味儿了。这个应该叫鱼饼吧，我觉得特别好吃，可惜就是不是随便吃的。这萝卜显得也给力。我以为这个是葱花呢，原来真的是延伸。来把汤喝完。吃完了。我中午太着急出来，口罩拿了个这么大点儿的。